醒醒，哥们儿！醒了醒了。哎，谁呀？这是？应该是雄兵连的战士吧？哎，怎么样，哥们儿，能走吧？能，谢谢。大黑盔甲挺帅啊！啊！战士，你的破被泥巴埋了，怎么了这是？你们是中南方面军的战士，新时代的游击队。我叫刘东，郝向阳，耗子王浩，罗威，以前做模型的，驾照还没拿到呢，先学会开这个了。我叫何小伦，曾经是一名训练的，不，曾经是一名战士，士兵。有啥不敢说了？败的又不只是你们，问题是，我们败了吗？兄弟们，我们败了吗？没败啊，还能打？就是啊，来，哥们儿，上来吧。你们去哪儿？革命的板砖啊，哪里需要哪里搬。哪里需要啊？首都北知青，那里铁定需要咱。慢点。你们谁有电话？能借我一个吗？电话？你当抗战前呢？现在一通都没了，还电话？那你们知道巨峡是吗？当然知道。你是担心家人安危吧？那里是第一次战役的交火点，居民大都撤走了，只有少数人伤亡。我妈她身体不好。往那边看，翻过2个省就是我家了。现在怎么样了？天知道。夕阳下云朵，被夜晚吞没，微弱的灯火闪烁，昏暗的街楼，彷徨的眼眸，起伏的胸口颤抖，就算最后一刻，心被划破，面对烈火，无需闪躲，绝不放手，奋力一搏，化成不用，你自己留着吃吧，自己留着吃啊！谢谢啊！坠落，打碎了无数的云朵，任由我向下坠落，被剥落掉的躯壳。一辆坦克也开不到首都啊，没那油量啊。出去柴油可是难事啊。哎呀，饿死了！咱们又要回到吃树根的时代了。树根不能吃啊，你爷爷没吃过，指不定那谁开发一下，还能进麦肯基呢。那也得先有个专家意淫出高蛋白来。那确实。哎，葛小伦是吧？听说你们能吃很多，这个够不够啊？啊，够了。哎，也不好意思说啊，咱们都是战友，得相互依靠。我们的枪可没你那大剑好使，别闷闷不乐啊。没有，声音都在颤抖。啊？我是个窝囊废。
对付他们。可是我败，爷爷死了，我回来了。我看着他一下一下被打死，我就趴在地上。我看着他被打死，为什么要选我？我他妈就是个屌丝，我不是超级战士。没事吧，兄弟？这没救了，谁来拯救我？你他妈是中国军人吗？红军长征2万文，你听说了吗？就你这怂逼样子，要怎么接过先辈的旗帜？我他妈操你妈！想想，其实你们雄兵连也是人，我他妈其实也怂，不怂早跪了。我们连一起干一只妖怪，最后那妖怪硬是被咱们兄弟给整死了。可我一直趴在地上，其实只是被弹片擦伤了一下，一直趴在地上。后来兄弟们都被打散了，我他妈就觉得，不就疼吗？人兄弟都死了，人家也没老婆也没咋地啊，我他妈怕啥呀？操！对不起，队长。老子也怕，你懂吗？老子被吓傻过，被你妈按在地上踩过，老子他妈跟一群兄弟被炸上天，你去你妈的！我都不知道说啥了，操你妈的！雷了吗？情况不对，怎么了？不知道。大家准备警戒。看起来像是雷电，但我觉得那不仅仅是雷电。雷电？前方是通户镇，这样的事情不是第一次发生，虽然每次都不一样，有时候是闪电，有时候是奇异的光，可能有怪物诞生。走，先别睡了，慢慢朝那边迂回前进。耗子，你在前方开路。不，我开路，我去前方当接兵，我的身体比较近。那好，你开路，芦苇主驾驶，向弹药，各就各位。走。停！看营长，前方有东西快速靠近。装填。这尼玛是要搞硬仗啊！听到来了个铁王八，咱俩上去卸了他，变成恶魔也挺爽啊！恶魔战士出现！各就各位，准备战斗！报告，谁受到阻碍？开启热能探测，往后准备。大家没事吧？放心，坦克装甲还顶得住。小伦，能不能搞下来一只？滚下来！左97路穿甲弹。耗子，一炮弄死他！转！撤我一炮！敌人靠近，往后再送他一炮。好。继续开炮！芦苇7点钟方向出现恶魔，赶紧开起来！要是我没死，记得给我最佳驾驶员奖。妈的，谁缺乏锻炼？温度太高，坦克扛不了多久，准备反击。这他妈是银河之力！
哎，小伦，原来你会飞啊！这样，我用烤石气枪牵着他，你给他最后一击。好。哎，小伦，敌人快逃出我的攻击范围了！小伦，加油啊！停下！马太神呢？貌似在空中已经被你击碎了。好了，铜湖镇那边好像已经安静了，不知道发生了什么，我们先去看看。小伦，信爷，是我，小伦。我操！我操！信爷，信，小伦，我操你妈！你去哪儿了？我想死你了！哎，马哥，你还活着呢！哈哈，你小子命真硬啊！死了我都死不了。马哥，这里是雄兵连蔷薇，正在前往首都北极星的路上。呼叫所有听到我广播的超级战士、普通战士，请到北极星汇合，那里一定需要我们。这里是雄兵连蔷薇，正在前往首都北极星的路上。菲菲，路还很长。一辆坦克也开不到首都啊，没那油量啊。收集柴油可是难事啊。哎呀，饿死了！咱们又要回到吃树根的时代了。树根不能吃啊，你爷爷没吃过，指不定那谁开发一下，还能进麦肯基呢。那就得先有个专家意淫出高蛋白来。那确实。哎，葛小伦是吧？听说你们能吃很多，这个够不够啊？啊，够了够了。哎，也不好意思说啊，咱们都是战友，得相互依靠。我们的枪可没你那大剑好使，别闷闷不乐啊。没有，声音都在颤抖。啊？我是个窝囊废。我被带到什么类型对付他们？可是我派爷爷死了，我回来了。我看着他一下一下被打死，我就趴在地上。我看着他被打死，为什么要选我？我他妈就是个屌丝，我不是超级战士。没事吧，兄弟？这唯一救的是来拯救我们。你他妈是中国军人吗？红军长征2万文，你听说了吗？就你这怂逼样子，要怎么接过先辈的旗帜？我他妈操你妈！
想想，其实你们雄兵连也是人，我他妈其实也怂，不怂早跪了。我们连一起干一只妖怪，最后那妖怪硬是被咱们兄弟给整死了。可我一直趴在地上，其实只是被弹片擦伤了一下，一直趴在地上。后来兄弟们都被打散了，我他妈就觉得，不就疼吗？人兄弟都死了，人家也没老婆，也没咋地啊，我他妈怕啥呀？操！对不起，队长。老子也怕，你懂吗？老子被吓傻过，被你妈在地上踩过，老子他妈跟一群兄弟被炸上天，你去你妈的！我都不知道说啥了，操你妈的！这怎么回事？啊？打雷了吗？情况不对，怎么了？不知道。大家准备警戒。看起来像是雷电，但我觉得那不仅仅是雷电。雷电？前方是通户镇，这样的事情不是第一次发生，虽然每次都不一样，有时候是闪电，有时候是奇异的光，可能有怪物诞生。走走走，先别睡了，慢慢朝那边迂回前进。耗子，你在前方开路。不，我开路，我去前方当接兵，我的身体比较近。那好，你开路，芦苇主驾驶，向弹药，各就各位。走。你们谁有电话？能借我一个吗？电话？你当抗战前呢？现在一通都没了，还电话？那你们知道巨峡是吗？当然知道。你是担心家人安危吧？那里是第一次战役的交火点，居民大都撤走了，只有少数人伤亡。我妈的身体不好。往那边看，翻过2个省就是我家了。现在怎么样了？天知道。夕阳下云朵，被夜晚吞没，微弱的灯火闪烁，昏暗的街楼，彷徨的眼眸，起伏的胸口，颤抖，就算最后一刻，心被划破，面对烈火，无需闪躲，却不放手，奋力一搏。化成不用，你自己留着吃吧，自己留着吃啊！谢谢啊！坠落，打碎了无数的云朵，任由我向下坠落，被剥落掉的躯壳。停！我们看营长，前方有东西快速靠近。装填。这尼玛是要搞硬仗啊！前头来了个铁王八，咱俩上去卸了他，变成恶魔也挺爽啊！恶魔战士出现！各就各位，准备战斗。
断，开启热能探测，往后准备。大家没事吧？放心，坦克装甲还顶得住。小伦，能不能搞下来一只？滚下来！左97路穿甲弹。耗子，一炮弄死他！转！撤我一炮！敌人靠近，往后再送他一炮。好。继续开炮！挪威7点钟方向出现恶魔，赶紧开起来，开起来！要是我没死，记得给我最佳驾驶员奖。妈的，谁缺乏锻炼？温度太高，坦克扛不了多久，准备反击。就这我是银河之力。哎，小伦，原来你会飞啊！这样，我用扛射气枪牵着他，你给他最后一击。好。小伦，敌人快逃出我们攻击范围了！哥们儿，醒醒，哥们儿！醒了。哎，谁呀？这是？应该是雄兵连的战士吧？来，怎么样，哥们儿，能走吧？能，谢谢。大黑盔甲挺帅啊！啊！战士，你的破被泥巴埋了，怎么了？这是？你们是中南方面军的战士，新时代的游击队。我叫刘东，郝向阳，耗子王浩。挪威以前做模型的，驾照还没拿到嘞，先学会开这个了。我叫何小伦，曾经是一名训练的，不，曾经是一名战士，士兵。有啥？不敢说了，败的又不只是你们。问题是，我们败了吗？兄弟们，我们败了吗？没败啊，还能打？就是啊，来，哥们儿，上来吧。你们去哪儿？革命的板砖啊，哪里需要哪里搬。哪里需要啊？首都北之星，那里铁定需要咱。慢点。